先看时间线啊，有问题你可以发弹幕，然后我会聊完构思，然后我们再来回答问题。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中央电视台，各位观众，在五星红旗的引导下，我们中国代表团进场了。观众朋友们，让我们来屏住呼吸。比赛开始！侧横起，侧横，哎呦，好稳！你看看这时间，漂亮。这一跳对中国队太重要了。起跳，好的，漂亮！现在已经到最后冲刺的阶段了。邢维娜，加油！刘翔最领先的位置，刘翔赢了，成功了，成功了！有了，漂亮！看完了咱们今天的第一个婚检，我问一下，就是咱们这个直播间有这个剪辑的 UP 主吗？就是如果你作为一个剪辑 UP 主啊，或者你作为一个乙方，现在你假如说你要做一个奥运会的混剪，你们会怎么做？我觉得今天我们可以用这个方式来聊一下，从零开始如何做一个片子。然后现在我们要开始做一个奥运会的混剪了，然后你接下来你肯定要确定这个选题，对吧？你肯定会有很多想法，你可能想过之前看过的某个片子，或者你之前看到的某一个文案呀，让你有感触。不管怎么说啊，你做片子的都是有一个出发点的。然后我这个片子的出发点是什么呢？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是完全空白的一个时间线但是这里有多一个镜头，这个镜头其实就是我想说的，我这个片子的出发点，我是不是可以用分屏来做一个中国奥运的混剪？然后接下来我没有直接开始讲啊，原因在于说奥运的体育素材它非常多，就是我必须得先从头到尾梳理一遍，然后我就开始去搜集了一下素材。我把这个从1984年开始到2016年的这个奥运会的赛事整理了一遍，因为奥运的这个东西很多，我很怕漏掉或者是弄错了一些素材，所以我就得先把它整理出来。通常我是不会整理的，我当时是觉得他们的这个赛事搜集一下也挺有意义的了一下，然后我整理之后，然后我就开始去做我们片子的一个剪辑了。因为是这样子的，我确定了这个片子它形式是分屏，所以这个分屏会导致形成一个主题，你两个画面往那一拼嘛，很容易会出现一个对比的情况。打个比方啊，你弹幕可以想一下，就是如果我拿刘翔跟苏神一左一右，然后让你用一个字去形容他们两个之间的关系，你们觉得会是什么？然后你想到的这个词其实有可能就是你这个片子的一个主题，传承飞跃快，都想到的都是传承。是你们这个想法跟我也太相似了吧。因为我当时想到的就是要么是突破，要么是传承。那么接下来其实这个片子的你的内容其实已经开始逐步的清晰了，虽然现在只有一个镜头，那接下来其实我们是有内容可以做了。很简单，就是我们可以用不同时代的不同的人同一个项目来表现出你们刚才说的那个点，传承，对吧？然后我就开始去把搜集的这个素材里面找那种可以做成分屏的形式，然后那这个中间过程我就直接省略了。我们先讲这个片子的构思这种分屏怎么做，有什么技巧或者经验，我们等会儿讲完了再聊哈。我们先整体的讲这个构思。
然后当我去把这一部分做完之后，我遇到了我这个片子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刚刚大家提的素材太难找了，素材不够用，你这个片子就是按照我现在找到的这些素材，它最后只能凑出来一个可能就30秒的时间。如果这个片子只有30秒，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想办法去解决这个问题。你不能再在这个上面耗时间了，因为耗的时间太多，你也不一定能够找到更多的一些镜头了。如果这时候我们形式感的东西它已经有点缺少了，那我们接下来就要开始想办法给它增加一点其他的一些内容。如果我现在把这一段作为我们这个片子的高潮部分，那我们需要什么？需要有一个铺垫情绪的开头嘛，然后再来一个能够升华收尾的结尾。这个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形式感的这一块，我们假如说来帮它做高潮的话，我们就得需要一些别的内容来铺垫它的情绪，然后等它铺垫完了之后，这块高潮内容之后，我们还需要一点能够升华的一些东西，然后把它做个收尾。好，那接下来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意识到我没有讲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呢就是音乐。虽然音乐很重要，但是这个片子它其实是可以先把整个框架定出来，你脑子中其实面前出现了一个时间线，然后缺的开头跟结尾嘛，对吧？然后我的目标也很明确，它有一个渐进一点的开头，把这个情绪抬起来，让它能够成功过渡到这个中间形式感的这一部分，然后最后再让它平稳收尾下来，就大概意思是这样子的。好，你把这个时间线看成一场比赛，那这一块它就是比赛的过程，那结尾这一块靠近结尾的这一块，它其实就是赢下比赛那一刻的瞬间嘛，那个情绪是一个逐渐递进的过程啊。对，颁奖，对，是。所以这个片子它就有了这一部分的内容。这一部分内容是什么呢？首先是一个没有形式感的一段快剪，它的目的是什么呢？目的是为了拉时长。因为前面我们不是说了嘛，你已经没有分屏内容再去堆了，所以我只能够用一些比较有节奏感的镜头，比较有力量感的镜头，让这一段节奏进入到一个收尾的阶段。所以我这边大家能看到，我这边它的是正常的镜头跟一些分屏的结合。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没素材了，所以是这样子的。成功了！有了，漂亮！大家听这边的这个音乐，或者听这一边的结构，你其实能感觉到他这个片子就是比赛的过程，然后到这边是一个拿下比赛的一个情绪，然后到最后面，即使你没看过这个片子，你也会觉得这边可以是来一段颁奖或者领奖的一个镜头。漂亮！对吧？你看颁奖的这一块用了，那我们前面肯定不能用颁奖。我当时想的是什么？我开头要不要给他来一个倒计时？倒计时的一个比较有经典那种赛事的瞬间嘛，反正就是按照时间线的一个顺序，然后把一些比较有代表性或者标志性的一些赛事，然后放在开头做一个铺垫。但是我放进去之后发现一个问题，如果按照那个去排的话，它会比较乱，它有那个时间的逻辑在那边，但是观众第一眼他是 get 不到那个点的，他只会觉得是一个赛事的一个合集，你除非给予他更多的文字信息。然后我就想说，我们去找一些有记忆点的一些事件，不单单只是赛事，我们找一些事件。所以我就想了说，那我开头我就是打字直接问，关于奥运，你的记忆是什么？然后我接下来就放了一些1984，然后1988，然后2001、2004、2008。好，这几个点，我觉得这几个点能更加简洁，也更加精炼，然后用来做一个开头。不同素材之间，不同年代，他们其实是会素材，它其实是不统一的。它的尺寸啊，它的大小啊，它的画质，所以我想给它加一个统一包装，让它有一个看起来比较它有开头的感觉，然后我就做了一个这种东西。中央电视台，中央电视台，各位观众，在5星那这边其实是比较简单的啊。大家做片子的时候会给予一个片子一个逻辑嘛。体育赛事里面，你没办法像那种影视混剪啊，它有那些文本非常好的台词，它没有很多词。你想一下嘛，体育赛事上面最多的也就是他们在场上的呐喊，他们在场上的一些说话，剩下的只有一个声音我们能够听得到的，就是说
主持人的解说词，就成为了这种赛事一个比较常见的一个逻辑。中央电视台，中央电视台，各位观众，在五星红旗的引导下，我们中国代表团进场了。观众朋友们，让我们来屏住。那我们这个片子其实逻辑是有了，用台词告诉观众，我们接下来代表团入场了，然后我们的这个运动员也入场，那我们这一块就可以放一些他们在比赛开始前的一个镜头，对吧？那就是完成了这一段。在五星红旗的引导下，我们中国代表团进场了。观众朋友们，让我们来屏住呼吸。比赛开始。侧好，起，侧好，哎呦，好稳！接下来就只有一块内容空出来，就是结尾的部分。就是你们可以想一下，我们这个片子雏形已经出来了，然后我们现在差一个结尾，我们结尾要加什么？我们刚才说了，我们说，我们需要来一个能够升华收尾的一个结尾。这一块其实是他们胜利，然后颁奖，对，升旗嘛，升旗的镜头也有了。但是颁奖跟升旗的镜头你没办法去放30秒、40秒，这个片子它本身就短，你本身它的节奏就快，然后你最后如果太长的话会太拖拉了。就是你最后的落点是什么？这个片子就是刚才弹幕说，跟家人的拥抱，或者跟什么困难继承，或者是又重新回到了赛道上，我觉得它都是一种选择。这就是每个人想法不同，我的想法可能是这样子，弹幕的想法可能是另外一个样子，没有说哪个想法更好，就只是说当你选择了一个想法之后，你接下来的落点就会发生了变化。如果一开始我们定的是传承是我们一开始它坐在里面的一个点，我们就大家可以随便聊聊，就是一个片子虽然做完了，但是我们可以拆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片子它有没有更多种的做法，每个人的想法都是不一样的。比赛结束，运动员松一口气。我之前想过一个，前面是大家这边不都是夺金时刻吗？然后我最后收尾收在什么呢？那些没有夺金的人，但是他们也是伟大的。我本来我觉得那个思路也还可以。我那个遇到那个问题是什么？就是素材不太容易去找到。我觉得那行，就是我说这就是中国奥运，但是我之后的这个文案还没想好。我开始想了几个关于传承、关于突破然后我想了2个，我就想不下去。我在这边数了一下这个音乐的节拍嘛，你需要来3到4个文案，我觉得是合适的。这个时候我有一个小小的经验跟技巧可以提供给大家，就是如果你最后想要找一个落点的话，不要找太具体的，因为如果你一旦找太具体的一些点，或者就是他讲的东西比较少，他很难收尾。我不是说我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最后的一个选择，但是这个是我当时能够想出来，我觉得是比较适合的文案。我当时就想了这4个点去用来概括我觉得能够去体现中国奥运的一些东西，队友、对手、观众，然后最后一个传承。好，这个就是我想的点，就是如果你自己就是对这个感兴趣，你也可以去想一下，如果你要做一个落点的话，你会选哪个角度？不管你要选择突破啊、荣誉啊，其实都行，但是它有个小小的隐性要求，就是你最后它那几个词你得对得上，得稍微有点关联。其实像传承跟前面几个词就有一点点不一样了，所以我把它放在最后，如果放在中间或者放在哪里，它还会有点别扭的。好，这个就是最后的时间线。我们现在聊完这个时间线了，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打在弹幕里，我们来聊聊弹幕。我们来聊聊问题。讲分屏是吧？我分屏我就讲一个点吧，跳水。分屏的话，第一时间想到的就是遮罩嘛。为什么不用裁切呢？因为你的这个素材是需要运动的。我给你打个比方，伏明霞的和陈若琳的一个跳水，这是它原本的素材。那好，我们现在给它做一个遮罩，然后右边来一个差不多机位的、差不多镜头的来，然后去做这个剪辑会怎么样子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看到没有？它拼不起来，它跟这个相比。这个它是
啊，那它这个没拼起来，所以我们在做这种分屏的时候，自己去给它做一个就是打关键帧，让它的整个运动匹配啊。你看这里对不上了，我们给这边打个关键帧，这边拉一点，看到没？我就随便打打，这边如果弄不起来了，然后我们再给它拉一点，这个大家就明白了，就是这边就不算调剂，这个是做剪辑靠的是什么？做剪辑靠的就是耐心呀，朋友们。剪辑是一件很无聊的事情，但是它也会有很多一些快乐的事情，快乐的瞬间。例如，你把这个镜头拼出来了，你就会觉得很快乐。我这就大概随便拼一下，我就大概就随便拼一下，就大概就这种感觉。好，看到没有？是这样一个过程，自己手动的去做一下关键帧，让他们更加匹配，不然你那个片子它又不是按照同一个机位去拍的，对不对？怎么可能一模一样呢？我习惯性是把它就是挨个的去做这个文件夹的一个分类。你们做剪辑的时候，你们是就是应该是习惯下整个片子吧，然后从片子里面拉镜头吧，是吧？应该都跟我一样的吧？我最早好像就是这样子，就我下过来，我有一个前期做准备的一个整理的一个准备，然后我觉得还挺有仪式感的。但是后来变了一种这个剪辑的方式啊，像那个一块黑布这种，我就不保留整个片子了，但是我最后我就保留了各种片段，然后台词。因为我觉得吧，你混剪本身它就不是一个有系统性培训啊那种东西的，大家每个人做片子啊，整理片子的方法，我觉得没有哪个好，哪个没有好，你根据你自己习惯嘛。去年那个年度影视混剪的，我在里面像这种影视混剪，我是会做比较多的一些音乐的，但是我不知道播放起来卡不卡。我给大家听一下这段的音效，把音乐闭掉之后，我们单听音效是什么样子一个情况。Sometimes objects can be more evocative than memories.这一段它就是还是音效占了比较大的一部分。这音效其实有很多它不是提取的，你是自己做的。打个比方哈，这个双城之战这是它原来的声音。你要自己找一些比较符合它的这些音效，例如我这边是个齿轮的。你就根据其实做音效，比较基础的一点就是你根据它画面的动作，画面有什么，你给它什么声音，对吧？或者呢，进阶一点，就是画面没有的一些，你也给它加了声音。那就是我们现在比较基础的，就是一下子加音效的一个好处就是，除了画面抓你眼睛之外，然后声音可以抓你的耳朵。它这个声音可能都不是一个爵士鼓的声音，但是我觉得它这个材质感对得上，我觉得就行。那这个打开的声音，我就找了一个木质窗户的声音啊，两个一叠，好，叠出来了。还有一个这个镜头的音效，我觉得是比较复杂的，也不叫比较复杂吧，因为我们就是做剪辑的 UP 主嘛。你也不是专业去学音效的，我们只能靠自己的这个经验来去弄这个。好，你说这个音效是什么呢？这个一插，
感觉是一个有科技感的，然后是有一个逐步向外散开的，还带旋转的，对吧？那这种音效我们肯定就得要多个嘛，现实当中是没有这种音效的，我们就自己想办法搞一点。我就先给它加一个那种科技按钮按过去的感觉啊，这种，这你自己就卡点就行了。好，然后我找了一个液压机的声音啊，因为液压机的声音有这个，所以用来去模拟一下周围扩散的一个声音的。然后最后一个就是不像现实中的声音，然后我就找了一个那种 EMP 的这种冲击的感觉啊，这个声音，大家听这个声音，但这个声音如果是这样用，它是不太合适的，因为它不像啊。我们可以怎么样？我们给它做一个倒放。好，这时候我们就听到了旋转的声音，看到没？我们就有了3个声音，这是一个按钮的声音，拼一下，对吧？然后一个扩散的声音，接下来旋转的声音，旋转声音我们有了，得到了，用这种方式回转一下，因为很多声音它反转一下，它会得到一个上升的一个趋势。好，那我们就合起来就是这样子。好，就这样子。那放在音乐里就是，就这样子。像蜘蛛侠这个预告片，它这个声音就是它原来的这个东西。只不过像这种它是比较好弄的，你声音信息不用给的很多。你像这种它本身就没有什么动作，对吧？你给它也没用，它抬一下手，它能加什么声音呢？看书它也没什么声音，这个本身的声音。说一下这个可能好像比较多一点，这个应该是一个电磁炉的声音啊，但是电磁炉的声音是比较烦人的，我们能找到的声音是这个声音，对吧？这个声音能听到吧，对吧？但是我当时选这首音乐的时候，觉得它这个律动得是需要来那种转动的感觉，对吧？是吧？你看。音效是一个细节的东西啊，我想要转动的声音，那我就得找一个齿轮的这种转动的感觉。电磁炉它真的会有这种声音吗？应该不会吧？你们家里用这个，通常你在转的时候，它是声音是没有什么的，应该它那个很丝滑的，但是你在画面上表现出来，你是需要给它一点东西的。好，那就是这样子，你不要给太多，给太多会暴露啊，稍微给一点。好，就这样子。那后面这一块也都是像这种有声音能给的就给呗。我在这边声明一下，免得有一些人干哈，我做音效非常的业余，就是纯粹是经验分享。好，声明完毕，我们继续说这一块揉纸团这一块。就我这段就是想要它有那种细节的感觉嘛，不管是手指的运动还是什么的东西，就给它来一点。好，就这样子。有些像游戏这种，它本身它声音是比较清晰的，我们就直接用呗，对吧？它没有声音的，我们才要自己去想办法给它加一点。这个纸上堆积的也是我找了一些报纸的声音，找了一些报纸的声音，然后再找了一些这个报纸那种。它有点撕碎的那种感觉，就这样子。AE 是怎么学的？我没学过 AE， 我 AE 我觉得可能直播间里大家的水平要比我高一点，我可能就是靠个模板。我不知道是不是通病啊，就是做剪辑的，是不是大家很少会去接触
特效呀，或者接触音效设计这种，就感觉是做剪辑就一路做到底。因为我看身边好多做那个剪辑的一些行业人，好像他们都是精工剪辑，然后到那个最后上包装或者做特效的时候会交给别人。但是你反过来去想，物料公司里面他有这个预算去给你做音效设计，去给你做包装，那我们没有，因为我们也首先第一点，我们可能不需要那么的精致，所以我觉得稍微多学一点吧，多才多艺嘛，不能叫多才多艺，多学一点剪辑之外的东西，我觉得对这个应该还是有点好处的。哎，还有一个东西，就是女性混剪。好，这里啊，给大家听一下。太阳下山。大家听这个音乐背后那个非常非常粗糙、有点劣质的那个钢琴声，是我自己按上去的，不能叫弹，是自己按上去的。这个给大家展示一下，已经吃灰的这个东西，买过来就没怎么用过，我就自己去按上去了，不是弹上去，我不会弹，但是我是按上去。我找一下工程啊，这个是那个音乐啊，这里面的这里面我是这样子的，我就是把每个音我都按了一遍，从那个哆来咪发嗦拉西哆，反正每个调我都按了一遍。然后按完之后，挨个的去拼成了这么一段。不是弹，因为詹子枫他唱的这一段，他也不是按照那个调子节拍来的，所以我得保证我的这个得对上他这个，所以我是自己按上去的，不是弹，我不会弹。你要弹的话更简单，你干，是不是？我又不会弹，我就咔全部按一遍，然后挨个的去对出来了一个这个。然后你要是后面没有音乐的话，它就断了。然后我觉得吧，你这一块安静下来，然后有一个非常急促的再安静下来，过渡到后面是有个非常好的情绪渲染的一个作用。做混剪啊，做剪辑，就是你遇到问题，想办法解决问题，因为你能想到的都是你会的东西，或者你接触过的东西。我上一次那个一块黑布，我直接买了一张绿色的纸，绿幕有点贵，直接文具店买了一张大的卡纸。4.9块一张吧，买了一张绿的，买了一张黑的、白的，买了好多。我觉得大家做混剪都可以试试不同类型的，你不一定是做影视类的剪辑，你可以自己做一点拍点什么 vlog 做剪辑，我觉得也特别好。主播主要靠什么收入？靠你们的硬币3连。之前我那个有个年度的一个盘点里面，我有跟大家聊过，我就基本上是1个月接1-2个活，然后更新一下视频。我觉得做混剪真的是要做好一个为爱发电的准备。混剪的 UP 主，首先你变现很难，对吧？你如果想要靠剪辑来变现的话，那你自己去找一份正职，不也挺好的吗？你甚至能实现你的一些电影梦想，100万粉丝就能赚很多钱了。但是问题是不是这样子的？你很多东西你没办法去做商用的。首先你的片子、你的素材都是别人的，对吧？你又不像别的区，他有很大的话语权，就是他这个人在这个视频里的话语权。我们的话语权没有在这个片子里出现的，我们只能表达一个想法，但是它里面出现的一些内容呀什么之类的都不是我们自己的。打个比方，过来一个客户让你用影视的素材，哎，你这时候你怎么做呢？音乐你要买吧，音乐一首歌就得5-6千，更别提那个你那些影视素材的画面了。所以我客户找过来，可能我都会跟他说做不了。我比较期待以后可能找我做一个不是剪辑的一些恰饭吧。如果未来大家看到我的哪个视频没有带那个结尾那个 logo 的话，就说明这是一期商业合作视频，希望大家能够支持。我以前就也是下那个整个片子，然后开始拉着就开始看起片来了。哎呀，觉得做片子有什么意思？还是看片有意思。
我觉得每次就剪着剪着，感觉这个电影好好看呀，然后就看进去了，一个下午就过去。就虽然我已经看过那个片子了，然后我也知道它的剧情，但是我就开始在那边笑嘻嘻的看起来，边看边那个告诉自己这是在拉片。哎，很真实。做混剪真的是大家的那个很多东西都是一样的。我以前特别喜欢跟人那个交流，我们也是这样子跟大家在弹幕一样这种聊天的那个方式，天天去聊一些大家经常会遇到的那些问题，例如什么你的剪辑手势是什么？就是大拇指按到 Ctrl 上面，然后中指按照 S 上面 ，Ctrl 加 S， 非常习惯加熟练，一气呵成。就是虽然我都没在，虽然我可能没有在剪片子，但是我就是在不停的 Ctrl 加 S， 反正做剪辑大家应该都体会过，熬夜通宵。哎，给大家看个好东西，我那个东西在哪里？哎，这个像不像直播带货？这个会不会像直播带货？在你面前的它是一个氧气瓶，它的作用是能够让我呼吸。因为我之前看那个撒贝宁说他们那个主持的时候会专门有氧气瓶吸氧，用来什么保持头脑清醒。我后来试了一下，我不知道是不是带货啊，我不知道是不是智商税，但我总觉得有一点心理安慰。我觉得吸了一口之后神清气爽。我以前剪辑有一个特别差的习惯，就是喜欢吃东西。我喜欢吃那种甜的东西，喜欢疯狂的吃东西。我觉得吃东西能让我得到满足。然后我去年就体重暴增。反正你做后期的本身就是一个熬夜的东西，还是大家多注意身体吧。好，那祝大家这个周六愉快。很多人明天要上班吧，大家拜拜。跟大家打招呼说拜拜。